Hello，大家好，这边是捷风之洞。相信各位看到眼前4颗卡钳呢，一定会有所疑问，想说：咦，这个不是 ZL-1 吗？不是已经拍过了，讲解过了，那为什么还要再重新的讲解一次呢？那其实呢，眼尖一点的朋友们，其实会发现到一个事情，这个呢，其实它跟 ZL-1 是不同颗卡钳哦。这颗卡钳呢，叫做 Z06，也就是雪佛兰 C7。上面原厂搭载的6活塞卡钳，那它跟 ZL-1 长得极其相似，以外观上来说啊，可以说是几乎是一模一样的哦。那它有什么差异呢？好，首先呢，外观啊，各位可以看到是不是长得跟 ZL-1 一模一样？这一颗呢是 C7 卡钳 Z06， 那这一颗呢是大家所常见的 ZL-1 卡钳。那从外观上来看，长得是非常相似的，但是有一些稍微不同之处哦。那这一组 ZL-1 卡钳啊，是客人委托我们整理保养，并且重新烤漆的，所以说它状况看起来才会这么的惨。那没关系，这个不是重点，我们先聊回主题。那 ZL-1 与 C7 最大的不同之处呢？以 ZL-1 来说，大家都知道它是由意大利制造的，各位可以看到这里有意大利的钢印。虽然说这个漆面状况不是很佳，但是应该还是隐约可以看得到意大利制造的字体。那 C7 呢，是由墨西哥制造的哦。那它同样是正品，大家不要以为说不是意大利制造的，它就是仿品，一样 Brembo 的钢印。在规格与尺寸上面啊，其实 ZL-1 与 C7 都是相同的，包含说防尘套啊、油封规格以及活塞的尺寸、活塞的规格都是一模一样的，差别在于说呢 ，ZL-1 是一般的铝合金活塞，那 C7 呢，则是带有通风活塞，就是与 ZR-1 相同的有城堡的设计。C7 的墨西哥卡钳呢，它的活塞都有做硬阳极。好，那插销呢，配件都是一模一样，包含说来令片、固定方式都是一模一样的。C7 呢与 ZL-1 同样都是切角卡钳哦，都是带有原车角位的，所以说要改装到他车使用呢，就需要用 CNC 把原装的角位给剪除，并且搭配转接座，才能够安装上车。那碟盘的规格呢，它与 ZL-1 也是一模一样的。可以搭配350到380以及34厚65摩擦面积的碟盘规格，都是一模一样的。那同样啊，如果说因为有些店家啊会把 ZL-1 卡钳显 R 角，然后做到405，那 C7 呢，它如果说要做到405，同样也是要显 R 角，因为他们两个的体质是一模一样的。但是呢，我这边再重申一次哦，我今天也不是说推荐或者是建议去这么改，因为呢，毕竟你显 R 角，尤其说它本身的肉厚就已经不是很足够的情况之下呢，你又减少它的肉厚，然后去做到405的盘，虽然说看起来比较美观，但是呢，它本体的结构，毕竟它是有削掉一块肉的。那原装盒的部分呢，大家眼尖一点的，这里墨西哥制造，那 ZL-1 呢，意大利制造。好，那讲到这边啊，应该会有很多朋友们有疑虑说 ，ZL-1 与 C7 这两个卡钳到底要如何挑选呢？首先呢，如果说你不 care 产地，你重视的是脚感、散热效果，以及说踩踏的力量，那我会优先推荐 C7。为什么呢？因为 C7 它是带有通风活塞的好处呢，是你在踩刹车的时候，尤其是激烈超驾，这个时候呢，它的散热效果以及热传导就会比一般的铝合金不带通风活塞的卡钳来得更好，效果更棒。主要是因为你踩刹车的时候，来令片
与碟盘互相咬合所产生制动，那包含说热能，它会透过来鳞片传导至活塞，再传导至你的卡钳，包含说你刹车油。那这个时候呢，如果说你的刹车油沸腾了，大部分有在跑山的，或者是有在陪掐的，基本上都可以发现到一件事情：当你刹车踩到极热，刹车油沸腾的时候呢，你的刹车大部分都是很软的。所谓的很软呢，是指你觉得你的踏板软趴趴的，踩下去了没有什么力量，车子一直往前滑。尤其是你在跟别人战斗，在跟别人陪掐的时候，当你没有刹车了，你就没有信心了，人家已经把你甩得远远的了，如果说你没有在跟人家陪掐，那其实ZL-1就已经非常的够用了，最主要呢，还是在于你的配置。你不要说你今天用一个 Brembo 红皮，一般的街道皮本身就是开顺顺的，那你跟人家用一些竞技皮，可能不就谬，或者是 Peggy、EBC 这种等级的人去跑，那你肯定不管怎么样，即便说你是用 C7， 你一样跑不赢人家，因为人家在你刹车油沸腾、刹车不够用的时候呢，已经远远的超过你了。好，那今天这部影片呢，主要是因为最近稍微有点空档啊，我们来把这个 C7 的影片补足。因为上一部我们在介绍墨西哥影片的时候呢，我们现场呢只有 CTSV 还有 CT5V 这两款墨西哥卡钳，所以说呢，我们今天就是来把一个墨西哥三雄的一个影片补足，那也顺道让大家了解 ZL-1 与 C7 两款卡钳的差异性，以及说要怎么分辨它是 C7 还是 ZL-1。大家可以把 C7 想象成 ZL-1 的升级版，也就是高阶版本、进阶版本，更适合有在做激烈超价，以及说有在陪掐的使用者使用。好，那今天的影片就简单的介绍到这边。那如果说有什么问题或者什么疑问呢，欢迎私讯我们，或者是直接加我的 LINE， 我们都会有专人为您做专业的分享、解析、解答您的答案，以及说你想要改的配置。那谢谢大家。那么今天我们的介绍就到这边。如果说呢有任何的问题跟需求，欢迎随时联系我们，可以在底下留言，也可以说直接搜寻我们 Facebook 接风制动，私讯我们的官方粉丝专页，也可以直接加我的 LINE的 ID 是5612768117。谢谢各位啊。